兄姐妹，这是我们烈火特会后的第一个祷告会，你热情吗？阿们，就让我们一同起立，好吧？我们高举我们的双手，我们用祷告来开始，我们数到三，就大声的开口来祷告，因为这就是我们征战的方式。阿们，就我们参与在神工作当中的方式，我们热情的祷告来到他的面前，我们数到三，大喊三声主啊，一起大声来祷告，一二三，主啊！主啊，主啊，哈利路亚！主啊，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主啊，我们就是喜乐来祷告，我们就是热情的来祷告，主啊，我们热情来呼求你的名，主啊，因为你大有能力，因为你满有权柄，主啊，你能够，主啊，使这世上一切的事照着运行，主啊，我们就在这里期待，期待你行更大的事，主啊，你要来行成就更大的事情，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帮助我们，在各样的事情当中显明你的荣耀。对了，热情的祷告，主，我们今天还是要继续热情的敬拜你，主啊，每一个时刻每一个机会，主啊，都是我们来到你面前，主啊，以我们的心与你的心，主啊，相连，主啊，这样子美好的连接，主啊，来聆听你的声音，主啊，来聆听你要告诉我们的话，谢谢你耶稣。现在主，我们感谢你，我们在这里热情继续来祷告，主啊，是我们继续的在参与这一波祷告的复兴运动，主啊，我们要继续的走下去，你在我们的里面热情是不止息的，谢谢你耶稣，将最大的荣耀归给你，奉主耶稣基督圣名祷告，阿们，阿们，把最后掌声归给他，阿们，阿们，阿们，让我们大声来赞美他，一起拍手。继续哦。继续
欢呼，前奏。前奏继续，还有一次。Ending section 哦，先四级。来，哈利路亚，我们赞美你，因为主啊，你是信心之的神，你是大山中挪移的神，我们赞美你。这个 one two three and。前奏 overlap， one two three and。还有还有 one two three and 没有要升 key 回副歌 section 啊，
要 drop 对不对？副歌 drop。还有一遍 Records 2 3 and 副歌副歌再一次，副歌头 1, 2, 3 and 前奏弱的 bridge 我水涌流 bridge 来
来一点。Bridge 还有一次。还有后半，不是超慢。大的间奏 ，Program。康利，到时候记得跟这几间教会，可以鼓励他们。你了解我的意思吗？歌副歌继续，副歌最后一次，副歌 one two three，ending 直接结束哦，四集 one two three end。来点，到时候特别鼓励新希望领口，因为他们今天第一次。好吧，让我们一起高举我们的双手。我们仍然要热情的在你面前祷告。主啊，我们是一群祷告的百姓，我们是属于你的子民。新希望领口教会，你也是。你也是那一群祷告的百姓，你们从今天开始一起联网祷告，要成为你们的突破，要成为你们在祷告当中极大的突破。 Amen。 每一个跟我们联系的，今天晚上要成为你生命当中极大的突破，不是特会而已，而是每一天每一天你的生命与神的连接都要有所突破与改变。
verse.歌结果拉起来 1, 2, 3 放歌上台副歌副歌是要用祷告来改变台湾的命运 Amen. 让我们用祷告来改变华人的命运 Amen. 弟兄姐妹让我们知道祷告是大有能力的 Amen. 让我们知道祷告是大有能力的举起双手我们数到三来点、我们一起来祷告好不好1、2、3你给我声音吗你们可以给我声音吗王杰，你帮我，王杰，你帮我听一下，靠近台前，你都帮我一个声音，没有声音，没有声音，没有。相信我，你不需要他跑到前面来听。非常继续。继续我还是没有声音没有声音继续哦继续副歌歌我在这里请拆解我用我生命完成你心走过我们身体自由旅行直到永恒我们祷告不前奏祷告的同工可以到台上来我们来看一下
向山举目，我的帮助从何而来？我的帮助从造天地的耶和华而来。他必不叫你的脚摇动，保护你的必不打盹，保护以色列的也不打盹，也不睡觉。保护你的是耶和华，耶和华在你右边。白日太阳必不晒，夜间月亮必不害你。耶和华要保守，免受一切的灾害，他要保护你的性命。你出你入，耶和华要保护你，从今时直到永远。阿门，阿门，阿门。看第一节，你要能够看到这一个的画面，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这个的诗人，他其实现在很沮丧，他在这边不知道该怎么办。然后他就在这个的时候，他突然间看见前面有一座大山，他看着这一座山，他就在想，他就说，哇，怎么这么难，问题怎么这么多，现在到底该怎么办？ 你能够想象吗？他看着这一座的山，他看着这座的山，然后他就在问一个的问题，他就说，这么困难，到底谁可以帮帮我？到底谁可以救救我？到底谁来帮我？谁来救我？因为我的问题跟这座山一样大。 OK， 他看着这个的时候，然后第二节，突然间到第二节的时候，他就有了一个的领悟，他就说，哎，等等，这座山虽然大，但是我的神，有需要给旺哥 IM 吗？就是他创造我们这座山都还要来的大，就代表这个神他看见的时候是所，他说我所有的山都是这个的神所创造的呀。所以既然我的神他创造了不只是这座山，还有他旁边的那一座山，还有在对面的那一座山，所有的山连大海都是我的神所创造。突然间他有一个领悟， OK， 然后他就到了第三节，他就说，那这一位的神他会在这一边一直的保护着我们。我们创造天地万物的神今天也要保护在座的所有弟兄姐妹，在网络上面的所有的教会们，你们要知道上帝也在那一边。不管你在什么地方，不管你是在新沙，不管你是在东港，不管你是在大寮，不管你是在新希望，不管你是在新营，所有的人，我们给我们再跟我们 online 的教会一个掌声可以吗？你们你要知道上帝他透过网络，今天他是你们的帮助。所以我不知道你们带了什么问题来，我们要开始来祷告，因为我们的神他是创造天地万物的神，而这个创造天地万物的神他必不叫你的脚摇动，他保护你的必不打盹。 Amen。 好吧，我们举起双手，上帝在这里所做的事情。 Amen， Amen。 我们数到三，更准备哦，一二三，哈利路亚，主耶稣，爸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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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爸爸爸爸爸爸，是的，爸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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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爸，是的，爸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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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爸，是的，爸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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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乐团继续。创造万物的神啊，今天我们要在你的面前
向你宣告，你就是我的帮助，你就是我的力量，你就是我的避难所。亲爱的主，让我的眼目要越过在我前面的各样像高山般的拦处，我要越过，我要看见我的神，你正在帮助我，我要看见你正在我前面保护我。主啊，你正在保护我，阿门。你现在保护我，阿门。所以我要仰望，我要向你来举目，阿门。主，我不看环境，我不看困难，主，我单单的看你，阿门。看你用笑脸帮助我，阿门。看你用笑脸托住我，阿门。主啊，今天因为你的笑脸，我不再害怕，因为你的笑脸就是我的帮助，阿门。主啊，因为你是我的帮助，你是创造天地的万物耶和华，奉耶稣的名祷告，阿门。阿门。第三节，看第三节的，我们今天晚上我不知道什么东西会让你的脚摇动，让脚摇动的有几些东西啊？一个是被吓到，突然间你吓到之后脚会摇动。什么时候脚会摇动？软弱，生病了，对不对？站不稳。什么时候脚会摇动？地在震动，就代表是事情已经大到是天灾。什么时候地会摇动？炸弹炸下来的时候地会摇动。我们来祷告，上帝他必不叫你的脚摇动。我们向神来祷告，今天什么东西会让你摇动的，我们要求上帝让我们坚固，求上帝让我们坚固。我们喊三声主啊，好不好？一二三，主啊，主啊，主啊，哈利路亚，主啊，主啊，你叫我们的脚摇动，我们的脚不摇动，脚不摇动，因为你保护我们，我们的脚就不摇动。主啊，你保护我们。24小时的保护，
24小时要保护着你。Amen。无时无刻有上帝的看顾，就算是你在觉得最绝望的时候，上帝看顾着；最无力的时候，上帝看顾着；最软弱的时候，上帝看顾着。Amen。当你觉得最没有人在看，上帝还是在看你的。Amen。向他来祷告。我们一起同时开口。哈利路亚！来，自对来年。第八节，我要唱，我要建立一群大能的子民。你是我们的高台，你是我们的避难所。主啊，我们因着你，我们不害怕；因着你，我们不上胆。我们仍然靠着你，要唱信心的歌。阿门。就是奋力的祷告。阿门。我们祷告要摇动你的手。阿门。祷告要做我不能做的事。阿门。因为你只要出手，就必不一样了。阿门。阿们阿们阿们。第八节，第八节，你出你入，耶和华要保护你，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不是短暂，是从 now 到永远。阿们，所以是一直的保护，他的应许不改变的。阿们，但是魔鬼会给你很多很多的谎言，特别是行过死。但是神要让你知道他保护着你。我不知道我有没有讲过，他们就说羊真的会以为在死荫的幽谷的时候，他就会以为是在黑夜，他会以为就是困难。但是上帝在这里是说，死荫的幽谷也不怕遭害，因为上帝在那里，不管你经历什么，他都一直要带着你。我们等一下是有要切到一群大能的子民吗？有，有好好。上帝都要保护着你们，我们一起来祷告。哈利路亚，主耶稣，我们就向你来祷告。谢谢，谢谢。等一下就要开灯。我等一下给你最后一句。祝福这块土地要在你的保护当中。我们就跟着对了。阿门。祝福主啊，我们要在你的恩典当中。阿门。说我们出入你都要保护我们。我要站在你的保护里面。阿门。我要活在你的保护里面。奉主的名，我要离开恐惧，进到主的保护里面。谢谢耶稣的。
的宝血涂抹遮盖，我们就被你保护。阿门。祷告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门。我要千里寻大能之名，历经愁闷在泪之地，他们要靠我你来往之地，你要荣耀我宝贵的名。不可上帝在我们的当中，特别在烈火特会，你有去参加烈火特会的，可不可以拍掌把荣耀归给神，挥挥手可以吗？因为在烈火特会当中，上帝做了许多的事情，有很多很多的见证，所以今天晚上我们还是希望能够花一点的时间，能够一起来分享，来讲说上帝做的事情是什么，上帝在烈火特会当中所行的神迹是什么。好吧，所以呢，第一个应该是先是由飞鹰区的来这边带领着我们的见证，是不是？来，啊，你的麦克风是不是要先给他们？是不是？好，感谢主，这次的烈火特会当中，我们飞鹰区有三位的家人，好，请景安，也请静茹，还有瑞云，好不好？三位同工就请到台上来。我们首先先请那个，请他们等一下一起上来，好吧？不要木着上来讲，好吧？这次的烈火见证的分享。帮长短脚的人医治祷告啊，他不要区长也不要小组长啊。这时候我身为平教徒的我就跑到前面去了，我扶着姐妹的那双脚啊，然后开始祷告。当祷告声四起的时候，我就开始方言祷告。我因为我相信哦，圣灵正在运行，我也知道上帝是信实的，而且正在医治行医治的工作。这时候我会发现我扶的那双脚在我的手上有增长的滑动，所以我看着我同时也看着这个被医治的姐妹，我就对着她点点头，她也很惊讶地看着我，所以我相信当时她应该真正的被神感动了。 OK， 今年二月的时候呢，我一样是参加神迹祷告会，就像今天一样，我带着我大四的儿子 来参加祷告会。当时光远牧师也是在会后说的时候说，有需要的祷告的请到台前来。那时候我大四的儿子呢，他叫长生哈，他常在学校打篮球，打到那个常常碰撞，所以那时候呢他的脚呢常常有脚伤，他就自己往前从后面走到台前来。我看到那时候光远牧师看到他，就叫他坐在前面的第一排的位置，那时候大家都已经散场了。然后呢说这时候呢光远牧师就帮他做长短脚的医治哦。其实光远牧师当时跪下来的时候，其实我的内心是感动不已的哦，因为我就觉得，哇，就是光远牧师在现场在帮他做医治祷告。那个时候呢，我
其实我就当时我就已经看过，亲眼看过这个长短腿的医治。所以这次特会的时候，我上台前去只是带着信心上去，因为我心中早已经知道长短腿的神迹会再一次的发生。所以耶稣说，我不是对你说过吗？你若信就必看见神的荣耀。你若相信，你要上台的人请他们不要戴口罩，好不好？谢谢。各位弟兄姐妹平安，我是 S39 的静茹，今天想要和大家分享两个在烈火特会当中得着的见证。第一个是关于我妈妈得医治的见证。这次烈火特会当中，我妈妈特别从新竹来参加，那她因为开店7年的关系，她已经很长时间没有稳定聚会。那在这当中，我一直为我母亲祷告，希望她能重新经历神，重新跟神恢复关系。那没想到这次的烈火特会当中，他不但他的膝盖得着医治，可以弯曲了，也得着了方言。这是他这几年当中第一次经历到属灵的大突破和更新。那第二个的是职场上的见证。我是网红行销的业务，主要帮品牌找网红。在这次烈火特会的第二天晚上，一尊牧师带着所有人为自己的业绩祷告，相信神要在中秋节的时候把订单下，就是让订单下来。那最一开始我非常怀疑这件事情可不可能发生，因为大家中秋节都在放假，怎么可能还会有新的进度或者是进展？但是我凭着信心领受和神祷告，万万没有想到，在隔天下午，有一个卡关很久的知名品牌专案的老板，突然他就mail我说要跟我往下谈这个专案。这真的是前所未有的事情，哪有人在连假的期间持续的工作，持续的动工？但是我们的上帝能，他持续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动工。虽然这个专案还没有成交，但我会继续怀着感恩的心，继续依靠神，用信心的眼睛去看上帝要成就的大事。将一切的荣耀归给我们的神。大家好，我也是 S39 的瑞宇。我今年的右脚踝在今年的5月扭伤之后，其实一直都没有好全。我不管是久站或是久走都会有酸痛，然后就算没有久站久走，我其实到大概傍晚或是晚上的时候也会很不舒服，不管转哪个角度就是都不对，有时候也会有没有就是没由来的这个疼痛在我的脚上发生。总之就是我的脚它的筋一直处在发炎的状态，我也一直不知道怎么处理，因为医生也说就这样吧。第二天晚上的在烈火特会第二天晚上的会前祷告，一尊牧师带着大家为自己祷告，说神迹现在就要发生。当下我就祷告求神医治我的脚，但是祷告完其实我没有特别的感受，还是会有疼痛感。不过等到聚会开始唱赞美诗的时候，我突然发现我的脚踝不会痛了。原以为是刚好某一个角度不会痛，可是我当下不论转哪一个脚踝，转哪一个角度，完全都没有疼痛感，也没有酸痛感的。感谢主在当下就让医治了我的脚，让我看见神迹的发生。现在也完全没有不舒服，你要不要再动动看？都不会，都不会了，好吧，我们再次把掌声归给我们的上帝。Amen。不只是在我们这一边，我们也要特别的请在大寮的，只要大寮的教会一直跟着我们在联网，在大寮他们也经历到了上帝的恩典，所以我们把时间现在就转给大寮的，好不好？来。大家给他掌声啊，你们。
来，那请冠哥出来了。不是还有永浩吗？没有。那哦，那你刚才跟我说还有永浩的。OK， 好好好，那我在想哈，哎，我正在想。我想要特别为着在关节在疼痛的人，要为你们来祷告，好不好？一尊你来。所以我们特别为所有关节疼痛的人，如果你现在有关节膝盖疼痛啊，肩膀疼痛，就是关节膝掉对不对 ？OK， 对、哦、可以到前面来，谢谢，我们为你来祷告。哎呀，这么多人。记得控八控控控控、嗯、来，不需要扶人组，找一个的就是把你们的手你可以方便跪下来就跪下来，不方便跪下来，因为我刚才想跪下来，然后他是在膝盖痛，然后就你方便跪就跪，不方便跪就不要跪。然后呢，所有的区长们都出来好不好？区长们，我们要来为他们按手，好不好？你现在疼痛的地方，你把手就按在那一边，可以把手按在那一边。哎呀，所有的小组长都出来为他们祷告好了，好不好？我们的祷告同工不够，小组长们都出来帮忙，好不好？小组长们都出来帮忙，好不好？区长们、小组长们，我们都来为他们按手。希望每个人都有人为他们按手，可以吗？可以，在这边还有好多人 ，OK， 都希望有人可以给他们按手。来，在这边前面的还有啊、哦，前面的还有，大家来，这边都有，好吧？这边都还有人，在网络上面的每一间的教会，你们也有人去为他们来按手，可以吗？网络上面我也正在看，对，很好，对，东森，你去为他们来按手啊！等一下我们会开始来祷告哦。啊，我看见东港也有人，新营也有人，对不对？新营的，谢谢李牧师，每次都跟着我们在一起来祷告哈。我们要开始来祷告哦，来问一下哦，哎，都有人了吗？这边，我们应该不需要两个小组长陪一个，我们在这边还有人没有人来按手的哦，这边还有人没有人来按手的，这边都还有人哦，好多人都没有人来按手，好多人。这边好多人哦，大家可不可以小组长们可不可以主动一点来帮忙一下哈？好多人 ，OK， 这边也有啊，这边还有人呢、啊，这边都需要有人来按手的 ，OK， 来问了一下之后啊，问一下之后我们来祷告，我数到三，到处的哈，我们开始来祷告，一、二、三，哈利路亚，主耶稣啊，我们在这里向你来祷告，谢谢你赞美耶稣，赞美耶稣，耶稣啊。医治的大能现在就降临，医治的大能现在就降临。主耶稣啊，所有的疼痛，膝盖的疼痛，肩膀的疼痛，腰的疼痛，上帝啊，脚踝的疼痛，手肘的疼痛，现在就要得到医治。谢谢你，赞美你，耶稣，赞美你，耶稣，耶稣啊，你医治在心里，你要有神迹，在领口要有神迹。上帝啊，在东港要有神迹，大寮要有神迹。谢谢你耶稣，谢谢你耶稣，谢谢你耶稣。上帝啊，你在这里医治，你在这里医治，你在这里医治。谢谢你耶稣。主，主我们就来到你的面前来祷告，奉拿撒耶稣基督的名，主啊，你的医治现在就在我们当中。Amen. 主啊，让我们的弟兄姐妹所有关节上面的问题完全好了。Amen. 主啊，那个骨刺现在要退回去。Amen. 主啊，那个半月板有问题的现在要长出来。上帝，那个髋关节在磨损的现在要长出来。Yes. 那个软骨组织有问题的现在要长出来。Yes. 谢谢耶稣，主啊，所有的筋骨完全得着医治。主啊，我们宣告，主啊，在现在所有的联网教会，圣灵你在当地来动工、yes. 你在当地来医治。主啊，我们向你献上感谢，因为在烈火特会当中的神今天也在我们当中，一个医治的上帝现在也在我们当中。谢谢主。主啊，等一下要有好多的见证要来分享，那看见你行奇
妙的作为，谢谢主，祷告奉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门，阿门，阿门。请回到座位上面去，我们现在请卓越区的能够来分享见证，好不好？请卓越区的都能够到台上来，我们要能够来分享见证。卓越区的，好，来，来来来。神是行大事、行奇事的神，在烈火特会当中，我们卓越牧区也今天也有三位弟兄姐妹要来跟我们分享他们在当中所经历的各样的恩典。首先，我们要邀请慧英。弟兄姐妹平安，你好，我是一部区136小组的慧一，我今天要分享在烈火特会的第二天，当灾害夜牧师带领大家一起祷告的时候，我的脸颊颅叶关节得医治，耶、yeah! ！我参加烈火祷告会的时候，嘴不能张太开，因为脸颊关节张口时会有打打的声音，好像那种。老哎，还那种感觉，祷告后完全好了，感谢赞美主，直到现在我可以自由的大大张口，没有任何的困难，感谢赞美主，荣耀归神，阿门，感谢主。这个困扰了我们慧英已经一年多了，真的感谢神给了他最好的医治。那我们接着我们要请我们的文雄来跟我们分享。大家好，我是1313的小组的许文雄，那我要见证烈火，在烈火当中，那本次烈火特当中有一段是为长短脚的弟兄姐妹来医治祷告，那我是坐在那个看台区的，所以我是就走下来就很到了现场的时候，那所以呢，到了以后呢，大家所有弟兄姐妹都有人在服侍的，所以我就慢慢退到旁边哈，那光伟牧师呢就在为一个姊妹在那扶着，然后解说一下待会呢要长短脚的时候应该怎么来操作哈。那讲完以后他就叫我，就是许文雄你去啊，然后就上去，然后扶着他的脚啊，扶着他的脚。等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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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要说我一定没有说许文雄你来，我一定是说文雄哥，好不好？我很有礼貌的，我哪会说许文雄，对不对？我不会这个样子的。大家以为我要多没有礼貌，我一定说文雄哥你可不可以来这边祷告，我哪会说许文雄，我可以多见证，因为他说文雄哥好OK OK 那我就看那个姊妹了，她脚大概是差2公分，两公分，那所以呢当他的台上说开始祷告，那我就开始祷告，那我就闭着眼睛说上帝啊，要一直要一直要一直哈，然后我一张开，哇啊，糟糕，只长了1公分，还差1公分，我想哎，奇怪，这下到底是有医治还没医治呢？哦，我就很怀疑，然后呢，在怀疑的时候，那个台上呢，那个光伟牧师说，那再祷告一次哈，然后大家一直在祷告一次。所以就开始，这一次我就没有闭上眼睛了，我就张了眼睛看看到底那一公分会不会长出来。那所以我就跟主说，啊，这一次一定要完全一致，要完全一致，要完全的一致。那他的腿真的慢慢就长齐了。哇，感谢主，感谢主，将荣耀归给神。谢谢文雄哦。奋力的祷告，我们就见证了神迹啊！好，接着我们要请伟涛。好，大家好，我是414的伟涛。那在烈火特会中呢，当光伟哥讲到要为长短脚祷告时，他请神学生出来为大家祷告。我愣了一下，走出去，心中满脑子都说：完了完了完了，我没有为长短脚祷告过，如果长不出来怎么办？我边走边走，就看着有没有比较年轻一点的，然后呢，看起来不是这么严重的，所以呢，我就找到了一位学生，我就站在他的面前，想说就是他了，然后呢，心里喊着主啊救我，主啊救我，主啊救我，然后我就跪下来跟他说，请向后坐到底，然后我就硬用硬推，然后他就坐到底，然后我说我把两只脚放在我的膝盖大腿上，一比。
我的天哪，好像就是一个鞋底的距离。然后呢，他就跟我讲说，他常常走路会绊倒，会跌倒。然后呢，我就让他鞋子放在我的膝盖，我的手就扶着他的小腿。然后我就问他说，你相信神会医治你吗？他就说我相信。然后我就大声的问他三遍，他说我相信。然后我就说你相信就必得救。所以我就开始祷告，然后呢，我就感觉到一股热流就淋到我身上，然后我就感受到神很爱他，当下我的眼泪就流下来。结果我睁开眼睛的时候，感觉还是一样，就没有长出来。所以我就更卯足全力，把我所有的 energy 都祷告完。结果呢，有一个人从我后面就拍一下，我觉得可能是光伟哥。拍完之后呢，奇妙的事情就发生了 ，amazing！ 他的小腿就慢慢的移动，他的腿就长出来了。我真的要说，我完全没有去拍他哦。没关系，就是有一个人我真的没有，所以我觉得说不定是圣灵在这边拍你。但是我真的，因为你那时候还蛮偏的。对。对啊，我根本没有去理你，阿门，好不好？你现在是 好，可能就是一个天使。然后我因为他那个速度非常的快，然后我还担心他会长超过，你知道吗？所以我睁开眼睛，我看到的时候，我就跟他讲说长出来了。结果他也哭，我也哭。我们的神是真的神，是医治人的神。这个神迹在我当中真真实实的成就，上荣耀归给神。阿门。感谢主啊！看见大家这么热情的祷告，都来一同的经历神迹。谢谢。因为我们还有特别的神迹哦，我们想要来现在要停在东港，我们东港行道会在这一边的，好不好？东港行道会的 ，OK。就是门东港礼拜五凌晨要到台北的路上。
哇、wow ！祝福所有的学生都有听得懂英文的恩赐啊！这突然间就听懂英文了。来，我们现在是青年牧区的，好不好？我们请青年牧区的可以到台上来做见证。主上帝做事情真的是会有很多特别的方法，所以今天我们要先请新田跟新月来跟我们分享一下他们在烈火特会当中的经历。大家好，我是新月。在上礼拜的烈火特会中，我们英格离在家参加线上的烈火特会，在第二天牧师为长短腿祷告时，妈妈就很可爱的比对自己的双腿，结果竟然发现有2公分之差，因此我们开始为着妈妈的脚祷告。在祷告时，我为她的脚按手时，就感觉她的脚就慢慢长出来了。嗯。祷告结束时，我们惊讶的看到对齐的脚，然后就一阵起鸡皮疙瘩，然后感动的流下眼泪。原本觉得我们只是国中生，是不可能一直长短脚的，我觉得那是大人才能。但这一刻，上帝让我知道，我们都是他的器皿，只要相信，他可以透过我们祝福你们。你们，谢谢新田跟新月，然后再来是王杰。嗨，大家好，我是 S 四的王杰。我要来分享在烈火特会祷告得到医治的见证，这样子。在第二天早上跟我哥讲信息的时候，最后要为病人祷告的时候，在我座位斜前方就有位病人。他说他蹲了膝盖会很痛，这样。好，那时候我就想说，好，那就祷告这样子。祷告第一次完之后，他仍然有那种疼痛的感觉。那就在这时候，有个感动，要跪着为他祷，跪着为他膝盖祷告。那当下我很挣扎，因为我就很不想跪。然后，而且他只是一个我不认识的。但我在当时还是选择顺服了这个感动。那当再次第二次为他祷告，为他的膝盖祷告的时候，我跪下就是为了他求医治。当下就有一种说不出来的感觉，但我很清楚的知道他在经历医治。祷告结束之后，原本他在第一次是完全蹲不下来，就是要别人扶他起来。那他第二次是可以连续蹲个2、3下这样子。谢谢，感谢主，将一切荣耀归给神。我们要跟大家分享刚才在网路上发生刚才的见证。 Amen， 热腾腾的。这第一位呢是李梅，她呢说她的关节疼痛已经1个多星期，然后有贴膏药也有吃药都没有改善，但是刚才祷告她在线上的时候她就得医治，完全可以轻松的活动，没有任何疼痛。 Amen。然后还有一位呢是郑雅文，他说他昨天晚上的时候右手肘非常疼痛，痛到半夜醒来更痛，但是刚才祷告的时候有一股暖流进入他的右手肘，他也得着医治了。 Amen。 然后第三位呢是叶文兰，他说他在刚才祷告的时候他的肩膀和脖子都没有任何疼痛了。 Amen， 荣耀归给我们的神。 Amen。我问一下，在座你参加烈火特会的时候，你有经历哈？比如说，你有经历到神迹，或者是你有听见上帝对你说话，或者是你在这边有任何的见证？如果你有参加烈火特会，你有经历 anything special 特别的东西 ？OK， 有的话，你可不可以举手一下？举手一下，举手一下。OK， 好。我要跟你们说什么？是，请你们到你们的小组去分享。OK， 你们一定要去分享。你记得我说过的，因为这个就像是一个小小的一个的水流。你说这是小东西 ，No， 小恩典会变成一个大恩典，小神迹要变成大神迹。你说我只是这个的手镯好，手镯好，下次瘸子要开始起来行走。你就说、我只是飞蚊症好了，但是到时候瞎眼要能够来看见。Amen 吧。Amen。就是你要能够一直去欢庆小的胜利，
都要欢庆，因为那都不是你做的，都是上帝做的。 Amen Amen 吧 Amen 吧。所以麻烦大家一定要，然后也让我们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都要来分享的，都要来分享，跟旁边人说都要分享，都要分享。 Amen。 那最后的一个的分享，最后的一个的分享是远在另外的在时间的，好不好？我们要欢迎张牧师。
阿门。不是，是我们这边的歌。肿瘤的病人到前面来，肿瘤的病人到前面来，肿瘤的病人到前面来，或者是重症的，有重症的病人，你要为重症的，我们要为重症的来祷告。然后张牧师，你为着肿瘤的病人跟重症的病人来祷告，好不好？他们现在先到前面来，方便的话就跪下来，方便的话就跪下来。还没有走完，牧师哦，等我们一下下，等我们一下下。网络上面也有人按举手的牧师，所以走有日本的，我们有日本的，我们恩泽也在网络上面，新希望的也有，新希望也有癌症的，也有癌症的病人，就是东森那边也是有癌症的病人。好，都来了，牧师，我们都准备好了。
谢谢牧师。其他有带着疾病来这边的，请你从座位上面起立，请你从座位上面起立。今天需要为你祷告，请你从座位上面起立。请旁边的人过去，可以为他们来按手。请旁边过去为他们按手。举起手，如果还没有人为你按手，就继续举着手。如果有人为你按手，就不用举手。如果还没有人为你按手，就举起手来。旁边人过去为他们来按手，可以吗？我们为他们来祷告。来，数到三，我们一起来。一，都有了吗？问一下是什么状况啊？问一下哦。来，一二三，好的。上帝啊，我看见你的宝血现在涂抹遮盖，开始从头开始医治，那个偏头痛得到医治，眼睛得到医治，眼睛的视神经，上帝现在你来医治，黄斑病变现在要得到医治，主耶稣啊，鼻窦炎得到医治。上帝，现在有人在喉咙痛，好痛，上帝先医治他的喉咙。主耶稣，他的肺部，主耶稣，呼吸管、呼吸道、肺部，现在求你来医治。上帝啊，那一个的肺部现在有栓塞的状况，求你来医治。心脏，上帝求你医治他的心脏。主啊，我看见到那肝要得到医治。肾脏现在要得到医治，上帝啊，那肾结石完全要消失。上帝啊，泌尿系统要得到医治，妇女疾病要得到医治。谢谢耶稣，上帝啊，肠子里头的肿瘤要得到医治。上帝啊，有一些我还没有说到的，但是你知道，你来医治，你按手在他们的身上。谢谢你耶稣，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 Amen Amen。 第二节目我们一起起立，我们为着国家来祷告，我们为着两岸的关系祷告，好不好？我们为着两岸，我们为着在 你知道现在台湾我们就是卡在美国跟中国的中间，一定要知道，现在真的是我们像是一个的棋子一样的被操作。我们祷告求上帝要怜悯我们，在过去七十年的平安，求上帝再给我们一百年，再给我们。这就是华人当中何必要有这个样子的纷争？求上帝怜悯我们，阿门。所以我们可不可以就一起来祷告？求上帝。主耶稣啊，我们就在你祷告。上帝啊，我们在两岸祷告。上帝啊，求你把平安给我们。上帝，当我们开启到这个的时候，我们多么样子的担忧，多么样子的难过。但是奉耶稣基督的名，主耶稣啊，我们要停止这种的纷争，停止这仇恨，停止这个的谎言与黑暗。主耶稣啊，求你看顾着我，看顾着我。主耶稣啊，我们就再一次，上帝啊，我们为着两岸祷告。主啊，求你把平安给我们。奉耶稣基督你所有的仇恨要被挪走，谎言要被挪走，撕裂要被挪走。上帝，我们求你把平安给我们，不要有战争。主啊，不要有战争。上帝啊，求你眷顾所有的华人，上帝啊，不要容许我们被操作，
谢谢你耶稣，谢谢你耶稣，求你让所有的政府官员不再有私心，不再自私，那是上帝求你看顾我们，谢谢你主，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弟兄姐妹，再一次鼓励大家，能够回来聚会要把握回来聚会。这个礼拜天，鼓励大家能够回来聚会就好好的回来聚会。你们，你们祷告会结束的时候，祝福旁边的人，跟大家讲说，要认真的聚会。